这个知道的人多吗？一般人不知道。那就是很多人都花了冤枉钱了呗。开始以为是假的，没想到。哦天哪，这也太夸张了吧！耳鸣耳堵1年，连带着整个耳朵嗡嗡响，你就低它。耳鸣耳堵3年，听力下降，连家人说话你都听不清楚，也低它。耳鸣耳堵5年，老年性耳鸣、突发性耳鸣、神经性耳鸣，还是低它。调耳养耳就找它，一个谢字号认证，专攻耳鸣不适的正规医用产品。如果你耳鸣听力下降，耳朵嗡嗡响，甚至有蝉鸣声、电流声，就低它。千万别误以为耳鸣好不了的，就放弃这个改善的机会不用。轻轻一挤一滴，利耳精华全方位包裹，由外到内的层层滋养。要想改善多年耳鸣困扰，坚持每天滴1次，点击下方链接即可领取到家。